兄姐姐，谢谢哦，来再来。好听的歌曲，好朋友，感谢你给我打卡，给我支持我的台声，给出拿这样，谢谢。当然呢，今天呢，这个节是大姐佳琪哦，这是妹妹哦，就想祝，谢谢，还有阿姐妹啊，姐妹姐姐还有文。我已经慢慢惯势。